鄉親朋友大家好，我是欣欣怡，歡迎收看今日的婚姻新聞。婚姻溪當年因為家庭污水造成水質惡化，加上溪流在斗六市中心端過去起造停車場，破壞到溪流的生態環境，為了帶予斗六市一個美麗的生活環境，中央甲地方政府推動婚姻溪整體改善計劃，其中污水雜流淨化工程已經完成，今仔日嘛舉辦溪用典禮。当年的民生污水加上溪流在斗六市中心端过去是去停车场，造成婚姻溪过去的生态和水质状况都不是太理想。为了让斗六市民可以有一个美丽生活环境，中央和地方政府推动婚姻溪整体改善计划，其中污水杂流净化工程是已经完工，为此今日是举办溪用典礼，开创了斗六市一个可以说新的溪流，让所有的斗六市民在运动休闲晚上有一个很好的去处。环保署的十来亿加上这个水利署的一多，今天才可以造就鱼鳞溪，掀盖完之后还可以保有这么棒的一个水质，让人民市民朋友可以亲近这个鱼鳞溪，我想这个是最大最大的一个目标哈。咱大家非常期待哈，咱的婚姻溪哈，这个看管已经掀开了哈。那今天来进行哈，咱说我已经完成的这个钢顶哈，一个竣工典礼哦。那我们看到所有的生态，包括我们的鸟啊、鱼啊哈，所有的生态都回来了哈，看到鱼鳞溪的美，鱼鳞溪的好。污水杂流净化工程主要是从顶游的饲料废水和生活污水来送到立建水质净化厂来处理，处理了后的清气水才会来重新流回婚姻溪，行流过程的污水会阁到水尾到了水族中心来进行处理。那这个工程事实上是从108年到现在已经经过了快3年了，三年的时间做了蛮多事情，包括把这个立间的处理工法，日水的工程已经都完工了。那现在我们在立间处理可以处理到15000吨，所以处理的量也是非常非常的大。这里头只要是有污水，上游污水大概都可以经过这个处理设备把它处理掉。那剩下的在中下游，我们是把它送到斗六水质中心里头去处理。所以只要是这个污水经过处理以后，那自然这个河川就干净了。所以鱼鳞溪干净以后，生态就会回来的。期待婚姻溪整体改善工程完工以后，除了会当让斗六乡亲会当有一个更加好的生活环境，更当来带动周边的观光发展。婚姻新闻综合报道。